欢迎收看0后大馋丫头摆烂不上班，在家放肆吃喝的一天，她都吃了啥？Hello， 姐妹们，晚上点了一份臭豆腐，这个是奶油芝士炒年糕。我还点了一份炸鸡，还有一份炸薯条。这炸薯条是我没吃过的。热一天了，赶紧先来一口香香的炒米粉。我还给它配了一点小鳗鱼。这下面我还藏了一根粉耗子呢。真的是好长一根呀！这小鳗鱼吃着好肥呀，好好吃。换个勺子继续开动。一不小心呛到了，辣得我直跺脚，辣得我眼泪都下来了。哇！啊，耳朵瞬间红了。赶紧来口救命水，瞬间耳朵不红了。这个臭豆腐可好吃了，里面有年糕，还有好多火腿。我特别喜欢里面这种黏糊糊的汤汁。再来一口炸鸡。哇，上面这个粉超级的好吃，是属于那种咸香咸香的。这鸡腿真的是超级的嫩，没想到都有点凉了，外面依旧这么的脆。好辣！老板说这是现杀的鸡，果然比我以前吃的炸鸡好吃多了。这个蒜香味的也超级好吃，感觉像在吃一道菜一样，浓油赤酱的感觉。最后再来点小奶茶解解腻，真的太绝了！这个卷卷薯条也是超级的酥脆，外面那层蒜香味超级的浓郁，好吃的都快停不下来了。开始甜咸永动机，这个提拉米苏真的绝了，一入口全是浓浓奶香味。这个是紫薯味的，对这种好看的甜品完全没有抵抗力呀。蛋糕体超级的软，奶油也是很细腻丝滑，真的每个口味都很好吃，吃着全是动物奶油，而且还是零蔗糖。真服了，怎么每个都这么好吃？吃着完全不会甜腻，又偷偷加了2块鸡排进去。这饭团被我加热过后，一吃就散了。进去吧你！果然碳水跟碳水才是最配的。这个年糕也是黏黏糊糊的那种，里面的酱料又辣又有奶香味。看
我这几个小菜饼，馅料满满，再给他们交给一下，每一口都是大大的满足。今天也是非常开心满足的一天呢。就先到这里了，拜拜姐妹们。